一大早就准备玉米白饭，他们饿到不要不要的。看到我白色不敢吃了，小黑鸭、小黄鸭，刚喂的时候一直抢啊抢啊，现在快要吃饱了，所以没有这么积极了。下次就喂它刚。他们的饲料就是要煮过的白饭、玉米，还有加一点饲料，为了节省饲养费，不然单单的饲料的话，会价格好昂贵哦。所以这样他们比较耐饱，可是就不会这么快长大，因为蛋白质不是很多。我也买了江鱼仔头，下次白饭里面还要加江鱼仔、鱼粉，加一点这些，它们比较快长大。啊，看到这么脏这么乱，我都懒得收拾了。3批